势，您觉得猛男也可以靠训练训练出来吗？现在真的在市面上有一个猛男的健身训练班，打出2个月2000块钱就可以让你成功的变身猛男。我们来看看真的有成功案例。展现肌肉，秀出 man power， 这里的男生一个个看起来都拥有健美的好身材，胸肌腹肌通通看得见。不过以前他们的肉肉可是一大块，这里就是猛男健身班，号称2个月只要2000元，不靠健身器材就可以完成当猛男的梦想，让不少男性上班族也跃跃欲试。那我之前是啤酒肚很大，就是越爱喝酒，现在就变得觉得还蛮满意的，至少腹肌又跑出来。游泳的时候，就很多人都会盯着你看，然后我觉得还蛮享受那种，别那种羡慕的眼光的。啊，肥彪，现在当然叫我型男彪。40岁的彪哥就从2个月前98公斤变成了现在的81公斤，身体变健康，瞧着自信也找回来了。到底要怎么做？第一招伏地挺身，第二招仰卧起坐，再加上第三招腹飞下蹲，通通来，类似体操的健身法，想要变成猛男其实并不难。营养够，然后加上搭配我的动作，还有他的配合，我就有把握。打出2个月2000元变身猛男的口号，当然想健身还是饮食控制最重要。要瘦的健康，肉肉男也能变成万人迷。猛男就帅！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